人的一生都要尝过酸甜苦辣，各种滋味只有自己才能知道。星月相烟雨大海上，微风摇曳细雨也彷徨。你这伤怎么还没好啊？我不会有事的。留下飞舞群情深处，你我曾相遇的地方，你是否已化作风雨，穿越时光来到这里。没事的，谢谢你救我，我有名字，我叫陆贞，我知道了。花开，你怎么知道的？你在梦里，我叫楚乔。我不愿醒来，我都不管你叫什么名字。那帮人是不是跟你有深仇大恨呢？下手这么狠。你不是说过吗？我是罐头，我说没错，我就是罐头。要不是皇上不许女人太顺从，说不定我也能考个女秀才。还有堂堂正正的为我爹报仇。你笑什么呀？你不相信就算了，我相信。往复不息，这个每个梦都会有你。主人告诉我，只要拿这个来内侍群，就可以入宫当宫女。爹，女儿一定会为您报仇，当上女官，请大理寺重审冤案。有女楚乔，文武兼全，特赐耳为萧齐营剑术教头。做风雨，穿越时光来到这里。奉承天恩，加入陆贞为八品掌印，望自此勤品陆贞，为魏国效力。你在梦里，我不愿醒来。赵氏谋害下官天父，内侍群六子一陆贞，请大理寺按律重审我爹的冤案。救兵到齐。